贪心的狗。一天，贪心的狗在路上拾到一块肉，好大的一块肉啊！贪心的狗一口把肉叼住。回家的路上，狗要经过一条河，走大木小上，狗不经意的看了一眼河面。 贪心的狗看到河里有条狗叼着一块肉，看在自己，哼，那家伙嘴里的肉比我的大多了，我得把那块肉抢过来。<laughs> 于是它对着河面汪汪大叫。<laughs> 刚一张开嘴，贪心的狗嘴里的肉就掉进河里去了。<laughs> 我的肉啊，<laughs> 我的肉啊！贪 <laughs> 心的狗，这才知道，河里的狗原来是它自己的倒影。<laughs> <laughs>